原标题：前瞻 Life 民国34年到38年老照片。二、原创投稿请至 histormokisina.com。1945年3月，云南省美军军官军事会议。后面的中文是副总教官及教官室，以及意大利地图。欧洲战况同样牵动援华美军。1945年3月，云南省中美联军在训练使用新型军事望远镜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乡村农民徒步涌向光复后的城市。1945年11月，乡村妇女和孩子们徒步赶赴光复后的城市，那里有联合国难民署提供的战后援助，可以得到按人头定额供给的大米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上海市一个苦力正在搬运联合国难民署提供的战后救援食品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上海市搬运联合国难民署的救济物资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上海市在联合国难民署住户办事处大院里的两个战争孤儿。1945年11月，湖南衡阳一个14岁的战争孤儿，他只有一副碗筷和身上仅有的衣服。赤脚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上海市虹口区两个犹太人在为欧洲犹太人设立的难民营，这间屋内住满了16个犹太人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上海市虹口区一个7岁大的犹太孤儿，他的双亲在战争中死于日本人对上海的一次空袭。1945年11月，广西柳州在战争中失去左腿的中国姑娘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上海联合国难民营为儿童开设的临时医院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上海市联合国难民营救济物资仓库。1945年11月，中国上海市联合国难民署的救济物资正源源不断地送来。1945年中国重庆毛泽东。1945年中国重庆参与国共和谈的三方代表，美国驻华大使 Patrick Hurley、 蒋介石、毛泽东。1945年中国重庆蒋介石和毛泽东。1945年重庆参加国共和谈的毛泽东。1945年中国重庆参与国共和谈的三方代表，蒋介石、美国驻华大使 Patrick Hurley、 毛泽东。来源：网络未完待续。4月20日，古语七言诗郑板桥。清代不风不雨正晴和，翠竹亭亭好杰客。最爱晚凉家客至，一呼新明泡松萝。鸡之新叶萧萧竹，树比横村淡淡山。正好清明连谷雨，一杯香茗坐其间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